原本打算喂野猫，可来到了沙滩，看到成群结队的鸽子轰然而至，于是手中的半袋子猫粮就便宜了这群饥不择食的小家伙。冬季刚有了回暖的迹象，鸽子们肚子里像极了这个季节的沙滩，空空如也。每次投喂都会引来无数的回应。我第一次离鸽子这么近，而且还有这么多，这份愉悦很像孩子们在游乐园里的感受。成群的鸽子再加上爱琴海沙滩的加持，这份浪漫与愉悦真是无以复加。无论是旅游还是已经定居在雅典，有时间来东部海滩喂喂鸽子，您一定会脱口而出：真好。